今天会和君来介绍一下墨法。国画中一些基本的用墨方法称为墨法，主要由淡墨法、蘸清水调和少量浓墨、浓墨法用笔饱蘸浓墨、雕墨法浓墨至极而微雕、素墨法特点是隔夜墨含小颗粒状、冲墨法用墨后再拿清水冲之、泼墨法直接将墨泼洒于纸上、滴墨法浓淡不同的墨带干后层层叠加、破墨法不同层次的墨相融互补，其分为浓破淡、淡破浓、色破墨、墨破色。墨法大致分为这九种，你明白了吗？